我干。哎，不让摸。偷飞就走。全军出击。咬、啊。这猫不乖。不是没开抗拒尺是的，我没开抗拒尺。他们以为我已被击溃，要开吗？其实我不太想开，感觉开了会有点，感觉开了会有点卡，不开了吧？开抗拒尺有点卡，有延迟。我是来上学的，卢仙打上。这是什么？First blood。买那个眼泪来跟我出现什么意思？我敢去哪？我敢去喝水。喝水？我还喜欢喝水。喝水身体好。喝水。哎，只能看一下待播了。我干脆喝水，喝水，你们喝水。我干矿工，我干主播，选长手还压不住，这东西打不了进。他买个这个东西，太尊重了，太尊重了。卢仙不好打剑模式，不好打。他前期那个 E 是冷却很久，而且要靠放技能来刷新。长手里面就这个最好打，还有杰斯，其他都不好。卢仙是不好打剑，我说的。还要打剑魔必须要带那种前期伤害很高的符，把那血量压下去，压到不能先死，他再上来他就死，他再靠近一点他就死。谢谢东剑姬送的半卡。我要吞线月桃塔，哎，感觉不到我要月桃塔。其实我准备月桃塔。
Ming.小博先就推推进去了。他就已经死了，时间问题了。分钟闪现，他还有一分钟就要闪。我操，盖伦！我超轮 ！Double kill。Double kill。炮锤是推不太动。从村庄到868，他的血量。我将斩骨切肉。一套就死了。他还是推不动这个线。这 Q 打到拉过来就死了。闪现好的快点就好了。我是炎明，我是破坏，我是末日。是他应该不走了。我曾经抵抗虚空，如今我欢迎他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Killing spree。没事，装。下波还是回推线，他这波没点燃，他也就升了一级，没关系。这波就跟他混。小兵都看不着。萃取，他买个萃取十分钟，他要干嘛？十分二十六了，二十七，这十分半他买个萃取，他要干嘛？30秒一波兵，他要打二十分钟，这东西四级左右买，四级有收益，往后就没有了，这是个对线装备。
ally has been slain.30刀买萃取，游戏结束爆仓，应该出不了。这东西就四五级买才有用，五级都上不了。那种对线特别漫长的，不参不发生击杀就不行。我感感受到了安逸的情绪。云记。肥猪别叫，沃柑怎么在骂你？不知道，可能我掉炮车了。他说是你们的问题。听出来骂的有点难听，他想吃罐头，赖皮鬼，赖皮鬼，一个靓仔路线，只是一个靓仔路线。这东西跑的是真快。闪过一个球，然后他以为怎么不打不死，他怕卢锡安跑，围追堵截。哦，他闪现好了。哇、哦，他怎么闪那么快？不行吧，十百。又无人能挡，又无人能挡。我打了四个，好了，我把这水晶带走。拿了我一千，他要买什么？这装备，那装备买什么？然后买那个蓝色那个是吧？魔晶。护甲还破船，能单带能打边线，坚决不打团。跟路人打团有点折磨的。他是买魔晶。
你还出来打钱呢？我冰刀出来想怎么越怎么越。卢仙不是他这样玩的，剑魔不是很难打卢仙，前期有点小吃力，但还好。这么肥啊！我要的只是安静。追卡莎，我就看这东西不爽。他刚才好像还把闪交了是吧？好绝望的卡莎，我冰刀他跑不掉了，我 Q 刀一下他就死了。我是击飞加减速。而且伤害怪高。又一千块啊！哎呀，又一千块，我被惩戒了。盖伦沉默我，好可惜，还不认真，大招不动。在追他要死，我不知道干嘛，我总是有这种直觉，就是我看着一个人，我总是觉得他要死，就是我感觉到他要死。我这波还提前预见给你们看。我操！我这生前不会真是先知吧？他也要死，卡莎过来。真别怪我，兄弟们。边境美杜莎，他往那种位置过去，你可能会死。把头转过去，也不是吧，就是怎么跟你们讲？可能有的呀，有的同学啊觉得非常的神奇啊，我只点你一水。当你走到一些既定位置的时候，其实啊，其实是会发生这种事情啊，你可能觉得很神奇，但是确实是这样子。大头光，三点多，还可以，我习惯这电脑。
Rampage. Double kill.就看着卡莎不爽，只用文啊，文卡莎，头拿下兄弟们，气势是这样子。